大家好，我阿东啦。今天呢，要来分享这一台5代 CR-V 的维修。2018年出厂，里程跑7万9，过保即亮灯，一亮7颗灯。那翔哥呢，有稍微上网查了一下，大部分的朋友都是反映说是喷油嘴的问题。可是这台车呢，几经我们的测试，低速并没有异常的抖动。那么在亮灯的时候呢，开起来也没有任何的异常。例如说进入保护模式不能增压，或者是直接熄火，而且最尴尬的是熄火重开就不亮灯了，到底是什么问题呢？我们来查查看吧。翔哥，我们的检查方向要从哪边下手？当然我知道，第一个插电脑。对，因为它都是亮底盘系统的灯号啦，那所有的东西都会导向 VSA 的这个系统。是，先做整车的诊断扫描，底盘的数据去做分析。咚 ，ABS 会有个咚一声。对。好了，说真的哈，因为这个我很难收录啦，所以我们就是4个都检查好了这样。ABS 的部分确实又正常。VSA 的测试也是跟 ABS 一样吗？对，要做。哦，有，就大声呢。对，这很大声。好，所以 VSA 测试也都正常。主气缸压力感知器的故障，而且它是内部存在，就是一个 ECM 的系统故障。VSA 跟 ABS 的一个模组啦，就是电脑内部电路故障。它的电脑插pin角的部分，它很容易就是焊点脱落。哦，对，所以有可能会导致它这种就是，可能我今天熄火了，它是 OK 的，可是我在转弯或车速到一定某一个程度的时候，它又亮灯了。所以有可能只是插头。不是插头，是那个pin角焊点。哦，是焊点，对。因为工程师要帮我，就不自己修了啦。那我就是把它拆下来，然后寄给工程师。好了，这个引擎的部分，我们主要是看燃油喷油嘴，在它的开启率时间是在1.0，它大约接近在1.0毫秒啦。这个部分要参考一下修护手册的数据啦。可是基本上，像我们在做喷油嘴开启率的话，这个数据我判别它是正常的。如果喷油嘴不对的话，会有一个空燃的问题，会在15这边。对，就是大概14.7跟15这左右跳动。空气燃油的回馈哦，它的校正值，那这个属于一个浪打值，那0.85的一个电压数值，代表它就是在这个空燃比附近，反正就是都在合理数据内。对，它在合理数据内。所以我们初步判断它的喷油嘴的状况并没有异常。好酷哦！我第一次看到这里面长这样哎，所以它就是这个 pin 吗？要把这个拨开。哦，所以是要这里打开，只要检查里面有没有故障。检查，当然第一个，因为通病是pin角的焊接点脱落嘛。如果是我啦，我自己弄的话，我先检查pin角，再去检查各元件，像电容啊，还是晶片啊、电阻啊，上面有没有什么故障问题。是不是要全部重新设定？要，只是我先看它这样子会不会把里面的东西都不见掉。哦，我第一次看到这么多故障码，好疗愈哦。好了，试车了。这个是 CR-V 史迪奇联名款嘛？好了，我们简单上路测试一下，然后再回来跑数据。为什么要上车呢？看会不会有突发状况，好不好？该绕亏的时候，我还是会绕亏。想不到新屋有这种地方哦，里面超大的耶！超大它是民宿哦，它是民宿。有兴趣的朋友呢，可以来参观看看。啊，如果说你的车需要急救啊，你就直接丢在翔哥店里，然后来住这个地方，隔天应该就好了啦。走路可能走个15分钟会到吧。走路哦，其实真的蛮近的哦，真的蛮近的。故障码无故障，
所以恭喜哦，修好了。我们还是要经过持续测试，对，持续测试。那是什么东西坏掉？基板吗？其实它不是基板，它是里面的各控制单元的晶片。我们调了外面，就是可能比较大间的那种资讯书的资料库，2间的拼角位置也对不到。有请对岸他们相关的工程师，对岸的资料库也对不到。啊，就问日本啊。工程师去跟原厂调了资料，得到的答案是一样的，对不到，对不到。这可能就是我们的第一次啦。然后希望之后，因为晶片开始，我们知道晶片哪一个晶片它可能常出问题的时候，那开始慢慢做库存量回来的时候，也许这个东西就会在维修方面就会快了一点啦。几部车的社团，陆陆续续也都有一些个案，就是 ABS 故障。那其实这个以3、5年车来说，这算有点太早了啦。以前我们会一个东西去控制去做某项的作用而已，可是现在呢，它因为 CAN 的系统，对，它把所有东西都整合在里面的时候，相对一个东西出状况，衍生出来的问题就太多了。又要 ABS， 又要 EBD， 然后又要 TCS、ESP 什么的。好，那像他这一次这样子翻修，他有换了几个晶片，是不是？对。他这一次换了4个，像 VSA 转向、刹车压力跟横向重力这样子。对，像他这样4个的话，要多少钱？大概在2.8万啦。那他最糟糕可以坏到几颗？还有一个主缸压力啊。哦，对，它还有一个问题，我们的插头跟电脑角的拼角会有松脱的现象。我们工程师在这一个部分就是一次全部检查的啦。你说要我现在去找一个拆车件来做一个兑换品，目前这车太新了，还是有一点难度在啊。Honda要坏很难吧？除非撞烂。对，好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这个影片呢是一个网友传给我的，哇，从油底壳拉出了一条像保险套一样的东西，这个很明显就出现了一个魔化哦。YouTube 做了这几年下来，最常问我的问题呢，就是你有没有推荐的机油精？机油精这个东西呢，在许多车主的眼中，应该就视为是一个爱车的表现，希望它可以给车子更好的保护，甚至于可以增强马力、增加性能。所以，我们今天的阿东问你哦，就来稍微聊一下，我有没有推荐的机油精？身为一间专业的保养厂兼改装厂，你有没有卖机油精？老实讲，没有这么好赚啊，不是，这么好用的东西，你怎么会没有卖嘞？小店的机油好像不太需要机油精这个东西啊。每当有观众或网友问你说，到底要不要加机油精，你都会怎么回答？啊，我们一起回答好了。你送的。第一个就是安慰剂，成分到底足不足？不是啊，你一定要当工商绝缘体吗？你没有发现我几乎不接这种东西吗？假设今天真的是一支好的机油，它的合成物，它的比例几乎已经达到满水位。对，满水位就是可能这1公升它的饱和度。假设我们再倒个100、200 CC 的油精进去，能不能跟机油做混合，达到整个引擎的平均散布，这都是个问题啊。简单解释呢，就是一个漱口杯，我们装满水，你倒再多东西进去，它也是掉出来。我们都知道，不同厂牌、不同成分的机油可能会起化学变化，也就是所谓的打架。不同厂牌、不同成分的机油精加到你原本的机油里面，会不会产生一样的问题？我对自己的机油的来龙去脉跟什么它做了什么的比例添加，这其实我自己很清楚。其实给开钱啊，你有遇过吗？我有遇过啦，可是我说真的没有它那么的夸张，可能我们就是一小块或是一节。我通常看到这个东西，我都会偷偷问车主说你原本到底用了什么东西啊？黑科技。对啦，然后添加什么，或者是做了很多，甚至就是也不知道真的是不知道哪里来的机油啦。是，对，有些产品可能会导致你的引擎会有一层不容易清洁代谢掉的沉积物，只是你本身也有遇到，最近也遇很多啊。里面用魔法药水洗，洗不掉，这才是厉害的啊！不管是我们的
铁件、钢件还是铝件，全部都附成了一组东西在上面，真的形成了一层保护层。问题是它还是得拆，对，还是得拆啊，还是坏掉了，还是坏掉了。我们就选一支很好的机油，然后我们把它当做自带机油精，这样子你们内心就会好过一点。是啦，因为我发现有很多人帮自己的爱车加了一些有的没的，不外乎就是为了自己想花钱找借口。我好像没有搞点什么，好像对不起我的车，有没有这种感觉？对呀，就是一样啦。过多的保护真的不见得对它是件好事啊。下次见，拜拜。